有鸭。我的就是你看下面嘛，就在烤鸭鱼放几块板在。你这下鸭鱼都要烤成炭了。哎呀，我的西安月饼都看了。哇，这个太大了吧！这大锅子。那边嘛就在炒菜。下面嘛就在烤鸭鱼，都烤焦掉了。哦，太多了。这烤焦点把人烫死了。哇，越烤越大了。快吓人！快拉了，我烫死了，狗嘴都烫了。瞎吃东西。笑。干嘛？水烫烫啊？你要买防烫的，还要回去把防烫的寄回来。掉了，我。那我帮你接一点到这个菜上，好吧？饭上，好吧？你这都要被救坏了，不仅鱼都要被救坏了，给我搞好家。是吧？但是肯定烤坏掉了。拿大一点，它不烫的这个。这个水装好了啦。绿的，完事了，真好。我都把这份饭毁掉了。让我用过吧。蛋也好。而且这个差点摔倒回家，回家。有没有他的照片？然后水的那天，到水的时间还有过2个月来。那放不进来，它把人家下火啊！以后要把它埋在下面。最紧存啊！先用个土或者石头把它压在下面。我来了，快过去了！摇滚！哈哈哈！这就没事，小火差不多。妈，这锅羊肉要地灯。喝哪个？
啊？你就吃说明上面不要吃。